这几天又刷到了一种虾和鸡翅的新吃法，简单的给鸡翅去个骨，虾剁成虾泥，用裱花袋挤到鸡翅的中间去，苹果片、蒜泥还有灵魂可乐，再加入调好的料汁，腌制个30分钟入味，烤箱180度烤20分钟，趁着这个时候来做一杯喝的，提前泡好的紫米先煮至粘稠，加入红糖，倒入牛奶，糯糯的紫米加上香甜的牛奶，这一杯你可一定要试一试。鸡翅别急着吃，刷上蜂蜜，再复烤5分钟，瞧瞧这卖相，像是会发光一样，一口一个，完全不用担心会吃到骨头，嫩滑的鸡翅外衣包裹着 Q 弹的虾滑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